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S 格拉库工作室。那今天要来分享的呢，是我们工作室自行设计制作的一个武装武器哦。那我们把它命名为系统武装，然后这个是 S 型，所以它的代号是 SAS， 然后这是1号，所以是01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武器的部分哦。那这武器呢，就是一个外挂型的机枪哦。那它这上面呢，这是弹筒，然后下面呢，这个是一个发射器，然后以及散热可以维修的地方哦。那我们这是制作了一对的方式哦。那这个呢，在两侧呢，一个是3mm 的插孔，然后一个是3mm 的插销，然后后面呢，这边有对应4mm 的插孔哦，的插销。那上面的细节呢，全都是已经固定在上面的，所以就是制作完之后把它上色就可以了。那如果不要上色的话，采用单色的模式也是可以哦。那我们这系统武装怎么用呢？如果你的套件有3mm 跟4mm 的插孔以及插销的话，就可以去做组装。那我们这边的示范方式呢，我们以戴亚克隆系列为主哦。那这是戴亚战神的02号战机哦。那使用方法呢，它前面这边有插孔哦，那我们就把它插上去。好，那这样子战机的强化武装就完成了哦。它的样子就长这样子，那就是说它的部件在合体成戴亚战神之后呢，它这个小飞机本身还是具有作战能力的哦。好，那我们这是组合在02号部分。那还有就是呢，在这个这是我们自己变形的，我们把01跟03号做一个拖车连接的模式哦。那在后面这边呢，在01号的部件上面，把它稍微变形一下哦。它这边也是有插孔哦，那我们一样可以把它组装上去，它就形成了一个对空炮的一个模式哦。好，这样子。那前面这是原有的一个机枪，那我们在后面把它组装上这个机枪啊。那因为它本身具有关节，所以它可以上下活动。好，那就是像一个防御那个对空炮车的效果。好，那它呢一样是可以用在戴亚战神身上哦。那我们就拿戴亚战神来做一个对照。好，那戴亚战神这边呢，我们可以把肩膀的刚刚的这个小武器、小型机枪拔下来哦。那我们就把它装上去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它就变成比较大一点的机枪模式了。那这就是戴亚战神身上可以应用的。我们来看小型机甲的部分哦。小型机甲呢，你可以先把它变成像这样的模式，让它贴地哦。然后呢，它背后的这个3mm 的插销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插在它背后这里。它背后这里有插孔哦，可以看到它有插孔哦。然后就把它装上去。好，然后这样子呢，就可以变成一个类似对空炮塔的一个单元哦。那把手部固定好之后，它就可以完整的支撑住。好，那这样子它就是一个炮塔模式哦。
那它也是可以变为机器人机甲的方式站立哦。那只是说，因为它的重量稍微重一点，那所以你就要稍微前倾一个动作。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也是可以做一个攻击模式的动作哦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应用在其他的模型身上哦。那目前我们看到最适合改装的那个物件呢，就是现在 ZW 系列洛伊德物件。那我们这边就拿这个天蚕，那它原本是运输车而已，它没有什么太多的武装哦。那当然你可以使用它洛伊德本身出的套件也可以哦。那只是说我们这个上面已经有做插孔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在这它预留的插销上面。好，那这样子就很简单的就改造完成了。那就是一个防御型的自走车的模式哦。那它当然不限于只能插在两边啦，那你如果说你要放在上面的话，也是可行的哦。那就变成这样子。那基本上呢，它不会影响那个驾驶员坐的位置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炮口就是左右的方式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个系统武装呢，都是采用光固化的印制方式去制作哦。那它会是单色的。那如果要上色的话，我们看到目前的这些颜色呢，在弹筒啊，然后炮身以及炮管的位置啊，都是个别独立的零件，所以上色也是很方便、很简单。那不一定要用到模型漆，你可以用一般的市售喷漆直接喷也是可以。那如果有兴趣的玩家同好呢，欢迎到我们的 FB 网站啊，或者是露天拍卖去购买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